暖暖十门溪，咱来故事串联地。今仔日绘本故事的主题讲到西瓜。其实西瓜这项水果，伫咱台湾已经有一段真长的历史。咱对一寡甲西瓜有关系的俗语，就看会出来。这部说来起，咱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凤吉老师为咱来介绍西瓜的历史。世界科技行进步，台湾文史二环科。讲啥？台湾人真爱甲人比上形体，搁甲人号外号，来笑体。依照人的身板悬低肥瘦，号甲安尼有规套的哦。身材若较肥的，就讲肥猪；若较瘦的，讲瘦狗；体格较悬的，就叫肉开；若较矮，就讲矮骨；矮骨的骨呢，毋是拍骨的骨，是骹骨骨、骹骨、手骨的骨。骹手骨比别人有较短，骨架呢就生做较矮，所以才会叫矮骨。骨是骹手，骹手骨。若悬搁瘦的呢，就叫直骨。若悬搁肥的呢，叫冬瓜。若矮搁瘦的呢，叫山猴。若矮搁肥的呢，就叫矮仔西瓜。互人叫矮仔西瓜呢，迄个感受实在是袂爽快。也毋过西瓜确实是台湾真正好食的果子啊。西瓜甜甜汤搁济，要食就爱破冰搁切粥。若无呢，食西瓜会咸洗面，茉莉叶安尼食西瓜咸洗面，就歹势了了哈。咱买西瓜呢，目睭爱上真真西瓜换大饼，是咧讲更较有利的选择。若是暗头仔食西瓜，半暝仔煞反正，是咧讲已经答应的代志，无偌久煞念面变卦，改变心意的意思。这话拢是古早话流传真久真久啊，可见讲台湾人食西瓜嘛是有真久真久的历史啊。西瓜原产地是非洲，传统甲世界一世界拢有。听讲300年前，西瓜就引进台湾啊。到日本时代，成立农业试验所，引进品种的改良的研究，就大量咧推展西瓜的栽种。到民国以后，民间的农友种苗公司真正出名哦。伊就接手刷落去研究，几十年来，发西瓜栽的这个技术呢，非常的专业。栽种西瓜变做一种大企业的经营。咱台湾的水果不但好食，品种嘛真济。有袂少人拢是靠种水果咧食青，不过种西瓜较无同，因为成本悬，所以大好大歹，有可能会赚到大钱，嘛有可能了着家伙。种西瓜是真粗本的头路，毋是小可。西瓜的收入支出金额真惊人，会大起大落，大好大歹，有可能种西瓜会趁钱若趁水。嘛是有可能讲会了钱破产，家伙变无半仙。这种西瓜，人讲看天公食饭啦，看天公趁钱，天公若无保庇，可能性命都无去。咱台湾种西瓜上出名，就是屏东的嘉东，嘉东遐有一个石公涧，迄是西瓜的原乡。石公涧是石公甲玉公两川的合称，迄个所在真侪人经营种西瓜，因种西瓜对台湾尾屏东市定溪、凤冈溪一路种甲大甲溪、大安溪，刷咧个种甲对种甲花莲、宜兰迄边过，因的脚业
对恒春、凤港、台南、云林、台中，行到桃园，搬山过岭过到宜兰。花莲西瓜因栽种的这个技术，嘛是屏东遐人传过去的。好食的西瓜甜个脆，要若歹食的西瓜，毋是袂甜，无就是烂烂。选来去咱请沈凤吉老师来教大家西瓜要安怎拣才会好食。西瓜好食的西瓜要安怎拣呢？迄第一师傅人伊无看步，有甲咱教。可比讲以大粒西瓜来做例啦要选瓜的这个口诀是大粒、青脆、花纹。声响、彩色5个。第一个大粒是讲粒头爱大爱圆有够大粒，可比讲大西瓜都爱25斤以上做标准，若无够重的呢，就留咧后皮板。第二青脆，青脆就是讲伊的这个蒂头呢，抑佫青绿色的，小可光嫩，规粒的外皮呢爱青脆，青青光头。安尼才是健康的瓜啊！第三，花纹爱明显，爱花纹爱行会开，愈明显愈行会开，愈清楚愈好。迄就是发育好的瓜啊！第四，听声，拍看卖咧，是鼓声响亮，有安尼震动的迄个手感会准啦第五，看瓜仔材，瓜仔材爱细，但是爱完整。袂使有比例，这个条件、这个方法讲较简单，但是真正要做甲真正看会到内行，嘛爱有一寡时间的磨练啦。暖暖专门去。咱的故事探万地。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，咱特别伫今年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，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，踊跃来投稿。咱今仔日要分享的这篇作品是来自嘉义县民雄乡刘清良小姐所写的。阮的青春，阮的梦，由红椒文朗读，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。三合院的记忆。阮的青春伫庄骹养成，阮的梦嘛伫庄骹大汉。我伫家己六卡乡的庄骹出世，出世的时所住的厝就是合栋厝，坐东午西，也就是人所讲的三合院。阮家的合栋厝正身有7间，中央是公妈厅，双边倒手边是两边的大房5间含灶骹，正手边是好边的二房含3间的房间，隔壁间3间的灶骹。迄时拢有按照古早的起造，便所伫好边，也就是3间灶骹的隔壁。较早，阮夭细汉，户龄上尾间拢是做本经使用，就是藏阮修行的物件。上接藏的就是拍打的汉字签，因为阮家后壁面有一条破竹溪，挖溪的土壤沙沙，适合汉字和西瓜的种植。
迄时，阮兜种真侪番薯，人会使食，阁会使饲牛，所以若会当种番薯就种番薯。拄当西瓜小玉仔过期，换来种西瓜。阿公对阮的教示真严，是一个真有责任的士大人。伊甲阮这个家换甲真好势。伊做人实实啊，除了种作以外，听讲伊嘛是一个真够起厝的木工师傅。阮兜这间合栋厝，就是伊亲身干工，甲落去起厝的高人。到今有50多年的历史啊！阮兜会轮流种做杂粮，拢听阿公的意见。除了头拄仔讲的番薯和西瓜以外，有时嘛会种稻仔、土豆和高粱，正身和茯苓，正做一个母字形。袂输阿公的双手，甲阮护掉咧。两个来外埕，日时是阮拍五谷的所在，暗时啊，变做阮10外个7、8兄弟姊妹佚佗与美小菜的大运动埕。正身茯苓到目前，除了厝顶有一点仔老雨以外，也是真勇行。伊勇饲阮大汉，阮的青春甲阮的梦，拢伫遐大过。你看咧，真冷爽，水牛食草顺残花，乌树牛仔来做伴，脚只顶徛咧看关山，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你看咧，雨丝香，暗顿吃白烟闪闪，无像山高红的hen，金石脚月娘春遐顶。